深夜房车为何频繁车震？妙龄少女又为何凭空消失？是什么让凌晨夜空宛若白天？又是什么让门把手烫伤老妇？这一切的背后究竟有什么肮脏的交易？欢迎收看本期的剧透大爆炸之走进 X 档案。剧透大爆炸，每周看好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Peter。本期淡定 CP 又再一次嗅到了外星人的存在，这很可能是蛋蛋妹失踪的关键线索。我叫江湖川木德，江湖人称妹控蛋蛋，这是我的搭档毛利史卡利，也叫嘴硬姐丁丁。这一集我又发现了一个少女失踪案，其中的线索很可能跟我老妹的失踪有关。可上司白大胖希望丁丁阻止我，幸好在前3集中，我跟丁丁已经有了深厚的革命情谊。丁丁这把开局就站我边，希望上司给我个机会。我告诉丁丁，这次失踪的少女露露，她娘大林子曾在小时候拍下过飞碟，母女俩都跟飞碟有联系，事情总算是连起来了。大林子告诉我们，当天全家在飞碟湖边露营。一阵强光后，露露消失。大林子开门时还被门把手烫伤。这一切的一切都证明露露是被外星人抓走的。本着嘴硬的人设，丁丁继续跑偏，怀疑是大林子前夫搞的鬼。我小叮当还能说什么呢？我只有找露露的弟弟凯文去尬聊。万没想到，我在凯文的画纸上发现了一系列圈圈叉叉的符号。你个小屁孩，从小就不学好。等我拿来仔细一看，全是1010。我恨不得。调整好情绪，我问他这是什么？凯文说是电视上的数字。周冬雨眉头一皱，发现事情并不简单。电视明明是雪花屏啊，这小屁孩难道能跟外星人交流？我赶紧传真给小伙伴去解密。小镇的警长根本不信外星人绑架一说，加上露露私生活混乱，经常离家出走，警察都懒得调查。刚离开警局，金发女给了我张纸条要约我，我本着玩一玩的心态前去，谁知道金发女只是说露露怀孕，跟男票渣渣跑路了。我们到渣渣打工的酒吧根本找不到她本人，没想到意外的是，酒吧老板是个飞碟迷，他说飞碟湖边有惊喜。你看，你神经病啊！这耳朵是他半夜在湖边被晒伤的。嘴硬丁依旧一脸不信。清晨，国防部闯进我房间查问1010文件的来源，他们说1010文件是国防卫星的机密文件，恐吓我必须说出文件的来源。可惜恐吓我然并卵，谁让我不归他们管？好死不死，嘴硬丁转头就说了：“你这个渣助攻！”我就知道外星人这事儿背后跟国家有交易。你看大林子就被抄家了，还好文件没什么危害国安的成分，两人很快就释放了。只是大林子再也不想搭理我了，冤枉啊！这锅我不背，呵呵，还不是你自己找人解密文件才被发现的。我不甘心，带着丁丁直奔飞碟湖。嘴硬丁劝我，这个案子跟我老妹的不同，没有明显的绑架证据，根本没有外星人。我不听，反正是王八念鸡。到了飞碟湖后，我发现树林顶部被整齐烧断，湖边沙子被融成玻璃。要知道，这可需要2000度左右的高温。丁丁正想嘴硬反驳，树林出现了一只白狼，跟去后竟然发现了渣渣的尸体。奇怪的是，渣渣钱包里的纸条跟金发女的字迹一样。审问后得知，金发女才是怀了渣渣的骨肉，看到渣渣劈腿露露就杀死了她，但金发女坚决否认杀了露露。丁丁认为露露可能已经勾带，剩下的交给警方吧。可这真的跟我老妹失踪有关啊！臣妾做不到。活见人，死见尸，我得亲自再跟凯文尬聊一次。万没想到，露露家里没人，地面上1010文件拼凑的竟然是露露的头像，我就知道肯定还有机会，赶紧拉着丁丁去飞碟湖。先是听到大林子的呼救，再是跟着凯文，终于找到了昏迷的露露。随后检查发现，露露的身体长期处于失重状态。当我问起他关于飞碟的事儿，他瑟瑟发抖地说被神秘人下了封口令。大林子见露露已经安全回来，希望我们不要再打扰他们家的生活。我很不甘心，可也只有无能为力。回去后，丁丁调查我催眠治疗的录音中的我说着妹妹失踪时，脑海里有个声音一直说着老妹有一天终会回来。我很想相信这个声音，因为作为一个妹控，我真的很想再见老妹，好好疼爱她。老规矩，刷完节目记得关注 Peter， 加群3157646678，换个姿势，我们一起刷电影。